让我们来一起领受上帝的话，记载在新约圣经路加福音19章11节到26节。新约圣经路加福音19章11节到26节。和本圣经在111页，其他版本请看荧幕。众人在听见这些话的时候，耶稣因为将近耶路撒冷，又因为他们以为神的国快要显出来，就另设一个比喻说，有一个贵族往远方去，要得国回来，便叫了他的10个仆人来，交给他们10锭银子，说：你们去做生意，只等我回来。他本国人的却恨他，打发使者，随后去说：我们不愿意这个人做我们的王。他既得国回来，就吩咐叫那领银子的仆人来，要知道他们做生意赚了多少。头一个上来说：主啊，你的1锭银子已经赚了10锭。主人说：好，良善的仆人，你既在最小的事上有忠心，可以有权柄管10座城。第二个来说：主啊，你的1锭银已经赚了5锭。主人说：你也可以管5座城。又有一个来说：主啊，看哪，你的1锭银子在这里，我把它包在手巾里存着。我原是怕你，因为你是严厉的人，没有放下的还要去拿，没有种下的还要去收。主人对他说：你这恶仆，我要凭你的口定你的罪，尽你的罪。你既知道我是严厉的人，没有放下的还要去拿，没有种下的还要去收，为什么不把我的银子交给银行，等我来的时候连本带利都可以要回来呢？就对旁边站着人说：夺过他这1锭来，给那有10锭的。他们说：主啊，他已经有10锭了。主人说：我告诉你们，还要加给他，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过来。以上。现在我们要请蔡信生牧师来讲道。蔡牧师是我们桃园南坎教会的牧师，他要讲到的题目是在信心中冒险，在信心中冒险。我们一起来祷告。昔在、今在、永在的神，你是配得我们一切颂赞、爱戴的神。今天早上，所有属神的儿女，我们再一次的来施恩宝座，愿你自己帮助我们，让我们有一个受教的心，有一个可听的耳，让你的话又真实又宝贵的刻在心上，而且照这样去行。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先跟旁边的人说一句话，好不好？你说一切都很顺利，祷告就可以。哈利路亚！我相信祷告决定一切。今天我们在第2堂礼拜里面会有2位坚信礼，一位成人洗礼，一个信仰告白。这些弟兄姐妹在昨天晚上的分道会里面，我们听到他们在信心里面来承认神，承认耶稣基督做他们一生个人的救主。信心的功课就是你对上帝的认识，对上帝的信任、依靠和顺服，也就是你从开始接触这个信仰，你觉知，然后你
一个结果和回应的一个信仰的历程。信心所面对的是未来还有未完成的事。这样说来，依靠信心是否就是一种冒险呢？今天我们所读的这段经文，我想就是记载着主人给他3个仆人不同银子的比喻，也就是我们努力做工，但是还要有更深一层信心的考验。希伯来书1章1节这样说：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现在中文译本是这样说：信心是对所盼望的事情有把握，对不能看见的事情能肯定。所以对信心的对象，也就是你所信靠的神越认识，你就越加的有确据，你就越敢去冒险，你就越能够得着祝福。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路加福音19章26节里面说到一句话，说我告诉你们，凡有的还要加给他，没有的连他所有的也要夺过去，夺过来。所以这是信心的回报。不知道每位弟兄姐妹，你对你所信靠的对象上帝的认识是怎么样的？冒生命的风险，你会得着超过所求所想的，但是你每一天只过安逸保守的生活，最后你的美梦都会成空啊！我们现在正在进入一个新的季节，我知道我们这教会明年就要迈向社教第50周年，但在这个关键时刻，我们也正在要聘一个新的主任牧师。我觉得我们迦南教会的弟兄姐妹，你所需要的是要在信心里面更多的仰望我们这位创始成终我们信心创始成终的神。所以在你要进入新的季节，我也相信这是一个转化的季节。我们清楚知道上帝正在运行，他正在迦南教会继续做奇妙的工作。我也深信万事都有可能，在上帝没有难成的事。阿们吗？今天的经文，耶稣在说一个冒险的故事。从耶稣的眼光来看，如果你不在信心中冒险，实际上你就是一个没有信心的人。如果你没有信心的话，那么你就是一个不可靠的人。所以从今天的经文，我们要学到几样功课。第一点，上帝引领的方向，上帝必会供应。如果上帝要带你去做一件事情，他必定会赏赐给你很多的恩赐、能力、金钱、空间、资源。无论你需要什么，在上帝引领的方向上，上帝必自己供应我们所需要的一切。腓立比书4章19节，在下一页，那个 PowerPoint 继续。好，在腓立比书4章19节，保罗这样告诉我们说：我的上帝必照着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耶稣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那个经文好像要继续按下去吧，帮我，因为我这边没有遥控的，它应该有经文，你可以它动得了吗？你帮我按吧，没关系，就按。好，来，对，
这样大家可以看到经文。不好意思，第一次配合上哈。好，所以在这里看到说，我的上帝必照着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耶稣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我认为，我们教会的建造，一间教会的建造是要由里面到外面，是要从无形的到有形的过程，也就是先要从个人生命的根基建造开始，也就是弟兄姐妹，你要透过每天的读经、祷告和灵修。我再次来鼓励我们迦南教会的弟兄姐妹，从刚刚我们先礼拜前有读经，可是还不够，你每天应该要，我不知道我们的教会的进度，如果你要1年读完1次圣经，你必须每天最少要读2章的经文，最少。所以你必须要每天读经，还要每天的灵修，然后要迫切的祷告，这样才能够有系统的建造你属灵生命的根基。然后再从外在的，我相信我们能够献给神什么是最好的，就是将更多未得救的失丧的灵魂带到神的面前。我们的教会应该成为一个宣教的教会。明年是喜年了，50年了。我真盼望迦南教会是有一个崭新的开始，这间教会成为更外展，不断的去带领更多的人来认识耶稣的教会。我相信我们的每一步都会有上帝奇妙的带领。如果你想凭信心而活，那么你就必须要冒一点风险，肯定你也会遭遇到一些挑战和考验。如果我们能够专注的去跟随上帝，他所指引我们的方向，去寻求我们更多的认识神，专心的爱他，那么上帝就在圣经中所应许我们的一样也不会落空的。诗篇91篇14到15节这样告诉我们：因为他专心爱我，我就要搭救他；因为他知道我的名，我就把他安置在高处。他若求告我，我就应允他。他在急难中，我要与他同在，我要搭救他，使他尊贵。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要持续的相信，你要坚持的把握住这应许，会在上帝引领的方向里面，上帝会自己供应你。第二个功课就是上帝延迟的时候，他知道什么是最好的。有时候你会发现你自己在上帝的等待室里，我相信你曾经去搭过飞机或是坐高铁，你一定会提早，尤其坐飞机你一定要提早去 check in， 你一定在等候室里面等候，他一定会广播什么时间是搭机。一样，在你的生命里面，你也在上帝的等候室里，等候一个答案，等候一个机会，等候一个突破，甚至你也在等候一个神迹。这时候你需要停下来，想清楚，你要明白一件事情，因为上帝知道什么是最好的，因为上帝的时间表是完美的，他的时候是完全的，他从不延迟，他从不着急。在你的生命里面，当你遇到最需要等待的时候，你只要完全的信靠神。哈巴谷书2章第3节这样告诉我们：因为这末世有一定的日期，快要应验，并不虚谎。虽然迟延，还是要等候，因为必然临到的不再迟延。上帝在其他的生命当中所做的事情，是和你是不一样的。我们要单单的专注跟随他。那如果上帝
他让事情迟延发生，或者是你感觉你还在等候，其实上帝是为了你好，因为上帝有他掌管的时间，是我们过去不明白的，但是现在知道那是对我们最好的。约翰福音13章第7节，我们主耶稣也这样回答说：我所做的你现在不知道，以后就会明白。哥林多后书1章9节，保罗也这样告诉我们，而且断定自己是必定死了的，然而这正是我们不倚靠自己，只倚靠那叫死人复活的上帝。所以我们不要把上帝的言辞当作是他的否定，我们都要信靠神，我们知道他有一个更美好的计划，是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所以我们要学习，弟兄姐妹，你要学习顺服在上帝的计划和他的时间表里面，而且你要常常的来宣告，我们的上帝是不误事的神。如果我们不相信，你就会显得焦虑不安，你很难进入在上帝的安息里面。今天在新约的恩典中，就是主所赐给我们的安息。进入安息唯一所需要的是什么？那就是相信和顺服。我多么盼望未来我们所进入的时代，或者是我们教会正在兴起的年轻的一代，都是充满信心跟顺服的一代，这样我们就能够得享安息的一代。因为这个时代，新的一代，他们所面临的竞争和挑战是前所未有的，但是他们将征战，而且征战得胜，并且我宣告我们得胜有余。阿们。因为上帝在我们的生命中正在掌权，所以当上帝迟延的时候，他延后来的时候，很多时间我们感觉还需要等候的时候，我们知道上帝正在帮助，他知道什么对我们最好。第三个功课，我们要交托给上帝，上帝必要倍增。如果我们把自己交托给上帝，他就会倍增我们，就如同撒种一样。什么叫做交托？我们常讲这个字，基督徒常说你要交托，要交托。什么是交托？交托就是仰望上帝。我常跟弟兄姐妹讲，我们要常常把头抬起来，我们要看上面。主不是常说吗？你要常常思念天上的事，不要常常看地下的事情。也就是你要仰望，仰望，仰望我们的神。你要求上帝掌权，然后你再尽心去做。很多弟兄姐妹都做了半天，然后再来求神，请他背书，这是次序颠倒。哥林多后书9章10节，那赐种子给撒种的，赐粮食给人吃的，必多多的加给你们种地的种子，又增添你们仁义的果子。所以如果你把时间交托给上帝，他会倍增你的时间；如果你把金钱交托给上帝，他会倍增你的金钱；如果你把你的恩赐交托给上帝，他会倍增你的恩赐；如果你把你的服事交托给上帝，他会倍增你的服事。昨天晚上开小会，我就听到一件事情，在这里我就鼓励弟兄姐妹啦，你所需要的是祷告。我们现在祷告会好像没有进展，祷告会的人数非常的稀少。那我觉得我们的教会要复兴，你的生命要改变。你知道你今天能够这么平安，是背后多少人常常在替你祷告吗？
难道你不可以出来，站在活人跟死人中间？因为那一个人，他就可以改变这个世界，改变这个时代，改变你自己，改变这个教会，改变我们的国家吗？所以你可以起来祷告。弟兄姐妹，我再一次鼓励你起来祷告。祷告是神给每一个弟兄姐妹最重要的交托。唯有祷告，祷告胜过一切。所以我盼望我们迦南教会重新的复兴我们的祷告会。我不希望我们的祷告会只有10-20个人啊！我希望这个教会的祷告会继续像过去一样，有50个人、100个人来祷告。你说阿们吗？所以你愿意把你的时间交托出来，神必要背着你啊！你越多的祷告，我们说多祷告多有能力啊，少祷告少能力，不祷告就是没有能力。既然这么重要，我再一次鼓励你，你要交托给上帝，上帝就要背着你。所以我恳求主帮助我们，上帝喜悦这样的事情。所以你要像撒种子的一样，你撒种的人，你的目标就是按时候你就撒种，上帝会自己来成就它，上帝会倍增你所做的事情。我刚刚说，因为上帝喜悦你，祷告就是撒种，传福音就是撒种，你所做的一切都是神所纪念的。农夫知道，种子必须要是给出去的才会有用的。如果你把种子都保留在你自己的袋子里，那是一点用都没有的。但是当你将种子撒下去，它们就会开始倍增。所以无论你交托给上帝的是多少，像刚刚我们那个主所说的比喻一样，可能你每一个人主交代的是不一样的，但最重要的是你要按照神给你的恩赐，按照神给你的一切去尽心尽力的去撒种。哥林多后书9章6到8节这样告诉我们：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这话是真的。来，我们把这句话念一次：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这话是真的。阿们，这话是真的。所以你们个人要随着本心所酌定的，不要作难，不要勉强，因为捐得乐意的人是神所喜爱的。神能够将各样的恩惠多多的加给你们，使你们凡事常常充足，能多行各样的善事。上帝要我们成为一个给的人。所以使徒行传20章35节，又当纪念主耶稣说过的话，说施比受更为有福。我们一起说这句话：施比受更为有福。我再问一下，信心跟交易，你知道吗？我们做生意就是一种交易。信心跟交易有什么差别？信心就是人先做，上帝回应；交易，你就是上帝你做，然后人再回报。你看民间宗教不是这样吗？到这个神明到庙里面拜拜，你保佑我哈，我一定回报你，我打3个金牌啊，我演几个戏给你看。这不是对价的关系。各位弟兄姐妹，无论你献上什么给上帝，你都不能给赢上帝啊！因为上帝会倍增这一切，每一次都照着圣经的教导去做，上帝赏赐丰盛的恩典会满满的，那些祝福都超过你所求所想的。信心就是要先牺牲奉献。刚刚我在听前面的读经的时候，牧师就讲到，那就是一个奉献，就是先摆上啊，然后让上帝来决定他怎样的来回应你，就像刚刚的3个仆人一样啊，你要先摆上啊，主人来了，自然知道他要什么给你啊，因为他是要倍增你的。千万不要放在袋子，千万不要埋在土里，不要浪费青春，不要白占土地。
路加福音18章29节到30节，主耶稣说：“我实在的告诉你们，人为上帝的国所撇下的房屋，或是妻子、弟兄、父母、儿女，没有在今世不得百倍，在来世不得永生的。”弟兄姐妹，你愿意为神摆上的，神赐福你，今世得百倍，来世得永生，这是永恒的冠冕。阿们吗？所以这就是我们主耶稣亲口应许我们的：上帝必要赐福百倍的倍增你，扩张你生命的境界。你愿意凭着信心全然的交托给上帝吗？第4个功课，上帝开始动的工，上帝必要成全。来，这句话你来宣告：上帝开始动的工，上帝必要成全。你知道第1世纪初代教会这些门徒开始传福音，直到今天经过20个世纪，这个世界现在有大概23亿的人口是基督徒，占世界人口的1/3。哥罗西书1章6节，这福音传到你们那里，也传到普天之下，并且结果子增长，如同在你们中间，自从你们听见福音，真知道上帝恩惠的日子一样。所以你们要怎么样让上帝来使用呢？你们可以将自己的生命委身给耶稣基督，要受洗，受洗来成为基督徒，来表明你的信心。你要成为迦南教会这属灵大家庭的其中的一份子，要积极勇敢的传福音，做见证，将自己所得到的爱还要分享出去。就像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之后，我们是迦南教会啊，这里是迦南地啊，阿们吗？看到约书亚他带着百姓过约旦河进入迦南地之后，不是这样子就没有事了，不是他们永远过着有牛奶与蜜的这种享受了，其实他们还要面对许多许多这里应许之地的那些巨人啊，那些征战啊。我不知道你生命里面的巨人是什么，你面前所面对的各样的挑战是什么？是财务，是亲子关系、夫妻关系、人际关系，还是你的健康的问题？我们领受了上帝的应许，我们建造教会的过程也还有许多的问题在等着我们。我们面对这些难题，我们面对这些风险，但是这些征战值得吗？我告诉弟兄姐妹，绝对值得。因为上帝开始动的工，上帝必要成全。腓立比书1章6节告诉我们：我深信那位在你们当中开始了这美好工作的上帝，他一定会继续这工作，在基督耶稣再来的日子完成它。所以上帝非常喜欢使用平凡的人，非常普通的人。当人愿意将所有的一点点，你常常会说：哦，主啊，我不配啊，我这个不好，那个不好。但是你只要愿意，你将所有的那一点点摆上的时候，上帝就要用那看起来微不足道的人来行各样的神迹奇事。有许多事情你无法控制，你也没得选择，但是你可以选择你要相信上帝有多少。当你选择相信上帝的时候，上帝就动工来使用你，成全你。为什么上帝要使用我们迦南教会呢？因为当上帝往下看，他正在找一群愿意相信他、顺服他的人。这就是当我们做出选择，我们选择相信，选择相信上帝会使我们的生命成长，会使我们的教会增长。我们选择我们的教会是建立在合神心意的根基上面，而且将要往下一个阶段更大的成长。我也相信我们迦南教会
应该是在这个整个新竹中会，甚至是在整个台湾基督长老教会里面，是个典范的教会嘛。许多美好的事必要发生，我也相信上帝喜悦我们的信心。为什么今天再问一下，你为什么会坐在这里？你怎么会坐在这里呢？因为上帝要在迦南教会这属灵的大家庭里面来使用你，他想要用你来帮助你生活现场四周围许多还没有认识耶稣的人。我们正在一场赛跑的半途当中，所以牧师要更邀请你，我们一起来参加这一场赛跑。我们不要只坐在观众席上面，我们是要参与在这得胜的过程，让我们一起来跑到终点。这就是你生命最大的意义。你生命最大的意义就是你能够参与，你能够投入去帮助和建造上帝国度里面这最美好的事工。愿意你一起来参与这个冒险吗？希望你不要错过这个机会。最后我要说，我们都要迎向这个丰收、拥有丰盛生命的一个过程，但是你需要在信心中冒险。虽然我说这是冒险，因为人的软弱和人的有限，在信心中的冒险，你就要了解，你可以在这个信心的过程中不断的操练，然后领受祝福。如果我们不运用上帝所赐给我们的这些恩赐，还有神已经给你的财富，那就会连原本拥有的都会失去啊。如果我们运用上帝所给的这些机会，那我们会找到更多的机会。我们如果浪费机会，就你已经有的能力也会失去了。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倚靠，我们要顺服上帝，他就供应和倍增。不要怀疑，上帝知道什么是最适当的时间，什么是最适当的结果。然后每一个人都选择让上帝来使用，成为信心之子。虽然不一定明白整个过程，但是你仍然选择，我愿意在信心中冒险。让我们一起迎向一个丰收的季节，而且你的人生将会不断的连同我们的教会经历下一个阶段更丰收的收割季节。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爱我们的神，满心感谢赞美你，因为你的恩典实在是够我们用。我恳求神，在每一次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的时候，主啊，你就这样的爱我们，你也激励每一位弟兄姐妹快跑来跟随你。虽然需要冒险，但是我们相信你是使我们的生命安全稳妥的神。这样感谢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